咱看台北花圃的游客人数一直在创纪录，今仔日初三还未到下晡四点，就已经破一天十万人的上悬纪录。啊，这是因为游客实在伤济啊，女性朋友若是要去民宿，拢爱排队排真久。这么多人拢在排队，过年期间台北的花圃四界拢是人，敢那是排队要去民主要抢馆，提证验馆来讲，都坐甲算袂清。一点多钟，一点钟有哦，排很久了，真的，早上哎，早上到现在哎。因为车上游客实在伤多，平均要排一点钟到两点钟。四号入园的人数有91,059人，按过五号无到下晡四点就已经破100,000人，创下新纪录。就连要伫医区内底食寡物件补充体力，根本嘛找无位通坐。没有位置，找过了。对啊，门槛都坐满满的。方便啦，出外方便就好了。会不会觉得今天人太多？对，很多很多人，这样才有像过年啊。就是因为人伤多，算嘛有真侪无方便。去民宿爱排队，伊选伊区的查某民宿，平均都要排队10分钟，连囡仔拢挡袂牢。啊，佮有行动无方便的老大人，因为人客人嘛，坐甲真辛苦。受得了吗？有点不行。有点不行啊？为什么？就会太挤。啊，人多啊，有的真的是不方便，这样我们走路都很麻烦。为着要应付花圃这么多游客，工作人员每天拢在补花，加上这几天天气真好，民众出门的意愿嘛提悬，让花圃人数每天拢在创纪录。记者小陈碧姑台北报道。